加紧这个，加紧。哇，你腰会有一点点滞后。会这个动作，因为基本上这个动作就是这边坐在前面嘛，那你腰一定要后，后部的情况下一个。单面。但是这个跟杠铃划船的好处是杠铃划船比较会出。好，它这个因为它固定轨道，所以它会让你分散一点力量，它会比较让你着重在。有。让我不要蹲太低，蹲太低感觉偏硬举。对，就是再高一点。有感觉被压力。主要是就练，没有，它主要这边会中间就对了。那如果假设你要让这边少一点，这边多一点，那就是不要加，不要少了少了。就是以